爸，你这账单怎么又厚了？一人10张变30张，能不厚吗？上个月赊多少啊？又赊出1万多。上个月100万，这个月又加1万，101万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给这俩徒弟开欠条吧。行，来，小董，这你的。谢谢，这你的。这咋开欠条呢？你俩一个月工资4000，这是6000块钱欠条，多要就当你俩提成了。还能这钱花吗？爸，来把这玩意带上。你干这玩意干啥呀？这玩意就是工作记录仪，要不你那么多账，以后死无对证咋办呢？啊，行，知道了。去吧。赊账3英里。这乡间小路修的真好，修的版本上。早上好，往哪儿跑？看你的肚脐眼好没好？哎呀，不然我还化能啊！啊，臭了，不打人看看。这小伙不一般的。大嫂，有没有想俩小姑娘给他介绍介绍？第一代的，没有对象，我在现在手机上。刚晃个对象。刚晃个对象。这些小羊，跳，治牛脐带炎，欠100元。大徒弟昨天给这牛打针，我都打大包，给大徒弟做善后。看你大金链子，行了。牛掰有2斤，给你这金链给卖了，20包，好整，拍牛屁股，给拍倒了，金链子被整折了，挂牛机上了。戴手套，看这尿尿呢，你瞧，这话说不整啥人能消啊？消多了。师傅啊，你这衣服沾牛粪了，快买它了，一会儿回家洗洗换干净了吧。我就这一件大件衣服了，最近天气不好，衣服也没有洗，洗完就没啥穿的了。那回头让我给你添几件新的吧。哪有那么讲究啊？我这旧衣服穿挺好的嘛。这小伙子这帅呀！Later， 看看就完了，来我看看，咱这手上贷款买的这小子，我一塞牛贷款买的，整死你！咱一出就捡过去。我走了哥，正好到家了，回去把衣服洗洗吧。行，太埋汰了。哎呦我天，看这样造的。爸，你干嘛去？手洗啊？先存会儿，再放进去选，不然的话搞不干净的话，回头穿着还刺呢。爸，不用费那劲，我给你买了个新洗衣机。真的假的？老听你抱怨那机器不好使，这不给你换了这个米家双区洗衣机 Pro。哎呀，高科技啊！这大同洗咱们家这脏衣服老强效了，它这个蓝氧护衣科技，平时出疹沾上了牛毛，脏污都能冲掉。还有你那些旧衣服，一洗指定给你搞得和新的似的。他给小董干啥？小桶洗内裤啥的，分开洗不会交叉感染。2个桶都有医护级健康认证，还能和家里别的米家电器一样，用小爱控制呢。语音控制这么先进？关键还是洗烘一体的。你瞅你今天早上这脏衣服，洗完这一会儿拿出来就能直接穿了。你看这拿出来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，直接就能穿了？这么好使，那不得洗费电吗？人家这是1级能耗，用着可比旧的省多了。这也太先进了！你妈下班回来，我给他展示展示。到了，给牛看病，这是最小这牛头是吧？我操，师傅你买那么快呀？那你干啥呢？你往哪儿跑？妈，40度5呢，高烧啊，大肠杆菌呢，打小针灌药，开扎，左右开弓，45度角，这真扎的，你扎完一点都不疼，不很结实。回家，这玩意儿给我转让得了。稻田绿油油，小风凉飕飕。欢迎打台刚采刀不收费。跟这手机换呢？这手机换呢？我来吧。欢迎把转看回家好不好使？有人吧？给牛配种了。哎，回头下一个小牛人，1把1套。白豆好。铁锅炖大鹅，呀呀呀！到冬吃烤鸭，大红公鸡呀，小鸡儿炖蘑菇香啊，下蛋鸡更香。回家吃饭吧，11点半了。哎呀，吃完饭睡一觉。哎呀，哎，啊，那行，那我去吧，那好了。啥时候开始折腾的？12点多钟就香了，蒸的都着麻了。这股不大，咬壳生，这样咬壳的，老得往下张，不要往出出来。哎呦我操！还以为我尿裤子了，这扯！来，别提了，再想，哎别停，扣我小子！哎呦我操！金色传说，欢迎来到这个世界，瞅瞅吧，把我造水当尿裤的。妈个牛啊！几个千斤呢？金都色了，那都。
走了。多少钱呢？200。150得了啊。这脱毛是不是长赖呀？是啊，一会儿上娃娃乐那儿，完了我给你找点，免费的。贵呀，这么喷。你这个把这个灌满水吧，扎几个眼儿。就是一捏啊，对呀，明白了啊，拖。懂了吗？哎呀，谢谢你啊，不用。下家走起，给母狗做绝育。起来，先溜达溜达。哎，对。看看你这俩卵巢，2个小疙瘩筋肉，睡一觉，丢了2块肉，晒成干吧。下车，看这家牛不吃枣是咋回事？测一下看有没有铁。没有，这里真没有铁，铁上有沫子，有青皮，你的上腹。那说咱那长不会长多黑也不能不吃，拉我听叫，搁外边了。现在酸胀在外，让他能看着呢。我的妈呀！快来呀！不让看见了啊，终于见面了。见完孩子，这回胃口也好。到了，看看牛油。现在是洗肠胃，打针。我操！敏感的，往这穿，再给它毛给它剃下。学兽医不光学会打针，还得学会理发。好了，玩去吧，这回好看了。新肉牛肉串，750元。今天是不是挺早啊？我请你们俩吃烧烤。行，哇，那太好了，我都馋肉了。你俩点吧。羊肉10个，猪肉10个，牛肉10个，就这么事儿。点这些。哎呀，上来了。对呀。哎呦把烫着，慢慢吃。哎，那行，我马上到，别吃了，来点了，打包。师傅，我俩跟你是真遭罪。那咋整？咱们干这行就得24小时服务。到了，配肉，奶啥呀？我给你瞅一眼吧。他不是，那就他俩。好，玩去吧。你瞧你俩这衣服造的，回去用我儿子新买的小米双吸洗衣机 Pro 洗衣吧，洗完就干了，明天还能接着穿。行，谢谢师傅。还行吧，也不怎么买的。你别买的。哎呀，咱们也没啥活了，让他看看拧一会儿。你俩会跳吗？会啊，我来一个。谢谢你的是，还有10秒就考场啦。